后来乡亲啊，继续来看民众党的前主席郭文铁透早出门到桃园路德一间会师祭拜伊的爸爸，讲伊一看到法师，两个人随相揽，会当看出着两个人的好交情。昨暝台北地检署以4大理由提出着控告，讲郭文铁接触证人陈志涵甲陈佑成，讲这两个人是起诉书当中的证据清单证人。也毋过，郭文铁的律师郑清源讲，因两个人并无伫咧团犯的名单内，所以即摆就要看高等法院安怎来认定。会不会担心抗告成功吗？会担心抗告结果吗？还会跟志涵同车吗？面对检方的控告，郭文铁无回应。那这大出门，不是要找律师，是去找法师。今天怎么会过来这里？爸爸排队上这里。哦。两个人见面就随相揽，郭文铁甲这间佛寺的师傅结缘真侪年，这段时间就会来向伊请教。爸爸排队。不过眼前上重要的也是北检控告的一关。郭文铁初5奉裁定交保，北检一直到昨暗才提出控告，4大理由除了重要证人也被调查完成，国家本案的证人有所接受，那向李文忠公开化为授权特定人士用伊的名义经营社群口座。你都直接安尼讲的吼。包括伫咧北院前指挥徛为的北市议员陈佑成。早就伫咧车顶等要讲，才被陈志涵拢向检方点名。就算因捌伫咧侦查的是向团犯，是起诉书当中证据清单的证人，不过案件已经终结，后续的审理因嘛无伫咧验方的团犯名单内底。于审判中，检辩双方均未传唤该名证人，且辩方亦未争执该名证人的一个证据能力的情形下，若以接触该名未传唤的证人而作为有串证的理由。此理由恐怕难以说服高等法院。法定的攻防为内底增到外口，郭文铁敢会阁登去弄下来，原来是充满变数。Hello， 我是张新文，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